年角羚真是太倒霉了，竟然不慎被鳄鱼咬住，看来是在劫难逃了。这是一头帅气的年角羚，就这体型和身高，在羚羊里面绝对能排得上前三。但一般的食肉动物想要撂倒它，简直是太艰难了。可是这一头年角羚就非常的倒霉，它过河的时候不慎被鳄鱼偷袭困在了水里，能把它拖住的鳄鱼也只有块头超级大的尼罗鳄了。 看来年角羚是在劫难逃了，因为一条成年的尼罗鳄咬合力相当的强大，想要在它口中逃脱基本上是不太可能。而年角羚也不想就这么被吃掉，它正在积攒体力，准备一会儿找机会逃脱。紧接着，它用力挣扎了一下，可是却没什么作用，因为鳄鱼把它咬得死死的，而且还是在水里。鳄鱼占尽了优势，无论年角羚怎么挣扎，也是别想逃掉。 看来这头年角羚的结局已经注定，它的命运也只能成为鳄鱼的大餐了。